鹧鸪天，宋·晏几道。一醉醒来春又残，野塘里雨泪阑干。玉生生里鸾空怨，罗幕香中燕未还。终易散且长闲，莫教离恨损朱颜。谁堪共盏鸳鸯锦，同过西楼此夜寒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昨夜里一番沉醉，今朝酒醒，又是春残时候，只见野塘篱上的素雨恰似离人的悲泪一样纵横，在悠扬的玉声声里，孤鸾空自哀怨。罗幕中余香浓郁，去雁还没有归来。词人在帘下百无聊赖的吹笙，想念着远别的情人，心中充满了哀怨。既然已经知道欢聚易散，不如暂且在悠闲中度日吧，莫让离愁别恨损害了青春美好的容颜。可是春寒料峭，长夜漫漫，西楼怅卧，谁共晨曦？